我自己呢是云南曲靖人，然后他呢是韩国的仁川人，对，然后我们都是为着共同的，我们都很喜欢设计，然后都是为了学习设计去到了日本，在日本认识的。然后自己本身我们又是云南的，又觉得云南它其实是有很多宝藏的资源在开发的，所以我们就决定回到这里来创业。有时候跟同学他们的交流，在实践课程中，自己也会感受到蓬勃的生命力。尤其做咖啡的话，它其实我们理解的不只是技术，它更多的是一个五感融合的一个东西。一直努力这边，现在来了，以后也是好。很多人会喝好喝的咖啡，我们一直提供的目的。咖旅现在是一个非常流行的旅游趋势。那学生在这里学习，他们不仅仅可以学到咖啡师有关的知识，还可以融入到前厅的服务、咖啡的加工。